爸，我儿子怎么变成鸭子了？媳妇儿，哎呦，还睡着呢。这都几点了？这都3点了，孩子上学了。起来，宝宝，醒了，起来。我先送孩子去，我回来再给你算账。走了。这怎么还在睡啊？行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，你等着。哎呦我的妈！我儿子怎么变成鸭子了？儿子，不可能，好像不是吧？老公，你快过来！哎，怎么了？怎么回事？这是怎么回事？怎么个鸭子？我搂着我儿子睡觉，变成鸭子了。不是我这刚回来，我怎么知道啊？你不是带着孩子呢吗？我搂他睡觉，不知道咋回事，就成鸭子了，怎么回事？这是？你怎么没到点送孩子去啊？我睡惯了，这怎么办？我怎么知道怎么办？你不会真是我儿子吧？你怎么给我干什么你？你是不是傻了？你找喊鸭子喊儿子？那我睡觉的时候我是搂着我儿子睡的，睁开眼睛就变成他了。那谁让你到点了不送孩子上学去，你还睡懒觉啊？我知道了，肯定是有人看我儿子好，拿人家换儿子。我儿子呢？我儿子去哪儿了？不会真给我换主了吧？我儿子啊，我那个香奈儿啊！不行，我得报警。不是报啥警啊？我报警，我找儿子啊！你别麻烦人家警察了好不好？那我得找儿子，快给我上学去了上学去了。啊！我没送他，怎么能上学去了？你不送他，我不会送啊！你是不是傻了？你到点了，你还在那睡觉不起，你还和自己出事了，在这里。那鸭子怎么回事？那鸭子喊你起床的，那鸭子都看不下去了都。谁给我被窝里臭鸭子的？那肯定是谁看你不起床不高兴，谁搁的，是吧？